弟兄姐妹们平安。平安。我今天很高兴一起来可以在这里学习神的话语，一起来分享主对我们的恩典。我们下面一起来读今天要读的经文。我们今天有主要有3段经文要读。第一段经文记载在约书亚记24章15节，让我们一起来，请大家起立，我们一起来读神圣的话语。好，请。若是你侍奉耶和华为好，今日就可以选择所要侍奉的，是你们列祖在大河那边所侍奉的神呢，是你们所住的这一个仰望你的神呢？至于我和我家，我们必定侍奉耶和华。下面一段经文，在创世纪18章19节，再往下翻就有。好，回到创世纪18章19节，好，请。我劝不他，不要叫他吩咐他的众子和他的眷属遵守我的道，秉公行义，使我所应许亚伯拉罕的话都成就。在下边有申命记6章4到9节，以色列啊，你要听耶和华我们的神是独一的主，你要尽心尽性尽力爱耶和华你的神。我今日所吩咐你的话都要记在心上，也要用心教训你的儿女。无论你坐在家里，行在路上，躺下起来，都要谈论，也要记在手上为记号，戴在额上为经文，又要写在你房屋的门框上，并你的城门上。好，在下还有一段经文。再下一页。好诗篇78篇3到7节。是我们所听见所知道的，也是我们的祖宗告诉我们的。我们不将这些事向他们的子孙隐瞒，要将耶和华的美德和他的能力，并他奇妙的作为，说给后代听，因为他在雅各中立法度，在以色列中设律法，是他吩咐我们祖宗要传给子孙的，是要叫神的后代子孙归晓得。他们也要起来告诉他们的子孙，好叫他们仰望神，忘记神的作为，不要守他的命令。好，我们一起低头祷告。爱我们天父，我们感谢赞美你，主啊，我们感谢你聚集我们在这里来呼求你的名。主啊，当我们打开你的话语的时候，你打开我们的心，让我们能够听懂你要向我们说的话。主，你的话语一解开就发出光来。主，你今天用你的话来教导我们，来帮助我们。主，用你的话来做鞭策的工作。主，你也用你的话做鼓励的工作。我们中间软弱的，求你扶持；我们中间有病痛的，求主你来安慰；中间如果要犯罪得罪你的，求主责备，让我们回到你的面前再一次来承认你是我们的主。愿主悦纳我们的敬拜。我把我们今天下午的敬拜交托在主的手中，也把我们的孩子们交托在主的手中。求主借着这些话语，借着我们今天讲到的信息，让我们真是能够怀着一个感恩敬畏的心来培养我们的孩子，用主的话，用主的道来牧养他们。主，你帮助我们，你搞孩子的口，让我今天所说的是从你那儿来的话。我们这样的祈求祷告，感谢赞美，是奉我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好，大家请坐。很感恩上周呢，26号李静传道在这里讲了一次家庭敬拜的信息。在最近这个
整个夏天呢，我和牧师我们在做这个家庭探访工作。在家庭探访过程中呢，我们发现我们就提到了家庭敬拜，发现呢好多人呢不知道什么叫家庭敬拜，甚至很多人呢就不知道这个名词所以呢，我们就跟李静传道联系呢，让他来我们这儿做了一次家庭敬拜的讲道。我希望呢，就是大家上次也听过这次讲道，如果没有的话，我们已经把它放到我们教会的网站上。另外呢，在 YouTube 上也可以看到，希望大家可以去看。他呢用《生命记》6章，我希望已经为我们这次讲道奠定了很好的神学基础。我们呢这一次呢要继续呢，再把一些细节给大家讲清楚，让好使我们整个大家在回去以后呢就可以在家里实行这个家庭敬拜，这是把我们的孩子呢从小就用神的话来牧养他，建立起我们的家庭祭坛。约书亚记，我们今天要看的第一篇经文是约书亚记24章15节。约书亚记呢是圣经上第6本书。约书亚记呢整个讲的故事呢是指这个以色列人在约书亚的这个带领下，在神全能的护理下，他们进入迦南地。然后呢，前半部分是讲他整个怎么样征服迦南地，然后后半部分呢是讲这个怎样分配产业。约书亚记24章呢是实际上是最后一章。最后一章24章15节呢是约书亚记约书亚呢当时已经年老，他大概100岁左右的时候，他对以色列人的临终的嘱咐，就像生命记6章生命记是摩西在临终的时候对以色列人嘱咐一样。他这里边讲呢，我们看一下他这里边呢有提到好几个名词哈，就是说第一个名词就是侍奉。侍奉呢在希伯来文里面呢可以翻译成呢侍奉、工作、劳力，也可以翻成敬拜。在这儿呢我们可以把它翻成是侍奉/敬拜，就是在这里约书亚讲呢，他说你们可以去侍奉别的神。当时的情境是这样，就是以色列人进入迦南地以后呢，没有把所有的迦南人全部赶出去，所以以后呢，这些遗留下的迦南人呢，对以色列人的信仰造成了很大的影响，就是就像圣经上说，这成了他们的一个网罗。以后呢，以色列人呢，随从迦南人也拜一些假神。但是在约书亚，他临终的时候，他说：“你们可以选择去侍奉别的神，是亚摩利人的神呢，还是大河那边的神？但是我下定决心，我和我家必定侍奉耶和华。”这一段圣经呢，要提醒我们在座的每个人，我们今天我们情况呢，不比当时以色列人的情况好多少。我们现在整个社会，美国整个社会是从一个基督教以圣经为基础建立起来的国家，但是我们今天我们再认真思考一下，整个基督教对这个国家的影响究竟有多少？基本上已经非常微小。所以我们今天的情况就是不比当时以色列人在迦南的情况好多少。所以呢，我们希望我们的大家也要向约书亚学习，我们要立定心志，不管你别人去，你拜金钱也好，拜别的神也好，但是我和我家，我们必定侍奉耶和华。圣经讲到我们现在这个社会是一个弯曲悖谬的时代，
我们仔细想一想，我们无论从电视上，或者网络上，还有学校里讲的是进化论。电视上我们遇到的，我们可以看到的色情、暴力，还有同性恋。美国最高法院2015年6月26日以5比4投票决定同性婚姻可以合法。所以呢，以前14个州是不允许同性合法的，从此这些14个州被否决了。从此呢，美国呢成为全球第21个国家，在全球境内同性恋合法。大家可以想象，今后我们的孩子会遇到多大的挑战？填一个表，你的 sex 以前是 male female， 完了，现在 undecided 10几个选择。我们希望我们的孩子，我们的儿子给我们将来抱一个孙子，他突然领回了一个大男子来领到我们家里。我们希望我们的女儿给我们生一个孙子或者外孙女，他领着女的回到我们家。这都是非常实际的问题。所以圣经说呢，你们务要警醒，务要谨守警醒，因为你们的仇敌魔鬼如同吼叫的狮子，遍地游行，寻找可通吃的人。我们要非常清楚的知道，我们现在是在打一场属灵的战争。我们有空中掌权的，还有其他的。我们可以看一些形象看，我们现在处在一个什么样的环境。好，下一章。这就是我们现在我们的孩子现在所处的这情况。有人比喻说，我们现在的孩子呢，我们现在孩子处在一个什么样的状况呢？就像当年摩西的父母，摩西生下3个月以后，他们不能再藏了，最后他们就弄了一个破草箱子，把这个孩子呢就放到这个箱子，因为他不能再藏了。我们现在的孩子呢，我们就基本上把我们的孩子放在这里，这个破草箱子里边，我们就让他走到哪儿算哪儿。我们没有用神的话牧养他们，我们没有用神的话给他们作为一个屏障保护他们。我们没有在家里教导神的话。如果我们仔细查考我们教会的历史的话，我们有一个非常好的基督教的传统，几千年的基督教的传统就是家庭敬拜，这是我们唯一，也不是唯一，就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教育我们孩子，把我们的孩子领到神的面前的一个途径。我们为我们的孩子设想了做了很多的工作。我们把我们的孩子，我们把我们的家庭搬到 Oakmans， 因为 Oakmans 这个教学质量，它的 academic 在 Michigan 排行第10。我们希望我们的孩子基本上有2种情况。我们中国人的父母，以前中国人的父母呢是想让他在学业上非常有造就，以至于可以完成我们父母没有完成的这些愿望或者梦想。这可能是比较早一点来的，像我这一代人，就狠命抓他的学习，其他一切都不管。后边稍微年轻一点人呢，有另一种倾向，就是只要孩子高兴，孩子什么都可以，我们帮他去找老师让他弹琴，让他溜冰，让他还有各种各样的体育活动，让他踢足球。我们安排了这么多各种各样的活动，但是我们就是忽略了他们有一个灵魂，他们的灵魂也需要抚养，需要神的关爱。在这种情况下，我们究竟应该怎么办呢？上面已经讲到，我们有一个非常优秀的一个传家宝，我们的基督教优秀的传家宝。
那我们现在来看，神是怎么样教导我们怎样进行家庭敬拜，这是我们下边要看的。下边的经文就是记载在创世纪18章19节在下面。创世纪18章19节呢，这是神对亚伯拉罕所说的。他这里说呢，我眷顾他，为要叫他丰富他的种子和他的眷属，遵守我的道，秉公行义，是我所应许亚伯拉罕的话都成就了。这个眷顾呢，希伯来文的原意呢是有包括选择，就是拣选，也包括呢认知。好多英文翻呢就翻译成 I knew him， 这个 knew 呢是 past tense， 但是实际上这个词呢，在希伯来语呢有更深的一层意思。这个更深的一层呢，我举个例子，大家就看到这非常亲密的一种关系。这个记载在创世纪第4章第1节，他说有一日，我们中文翻译是这样的：那人和他妻子夏娃同房，他翻译成同房，夏娃就怀了孕，生了该隐。实际上字面的意思说，亚当认识了夏娃，夏娃就怀了孕，生了该隐。就是这用同一个词，这是当时神对亚伯拉罕说：“我认识他。”我们希望我们大家将来有一天要回天家的时候，神也说：“我认识你。”认识是双方的，需要我们要做出努力，我们要认识神，这样的关系。另外呢，接下来他有一个字是他眷顾他，或者拣选他，或者认识他，他目的呢是为要教他呢，他用了2个希伯来文，他叫 lemon asher， 这2个词呢本来是每一个词都它都是一个目的用语，就是说是为要教他，但是他用2个重复的，他的意思呢就是说，我的目的很明确，我眷顾他，我拣选他，我认识他，为要叫他丰富他的种子。种子呢，原文也是讲的是他的 sons， 他的眷属，包括他的整个家族都遵守我的道。不但要遵守神的道、神的律法、神的诫命，而且还要行出来，秉公行义。秉公行义，这就是神对亚伯拉罕的吩咐。这个当时这个宗行呢，在希伯来文也很有意思。它的这个宗行呢是用英文说呢，就是 watch guard watch over， 它叫 lamar。当时这个词呢也同样用于当时神让这个亚当在伊甸园里看守，所以你要看顾你的家，就是说你要监督你整个这个家庭，你的孩子们，让他要遵守神的道，要秉公行义。所以神的命令是非常清楚的，亚伯拉罕要教导他的儿女遵循神的道、神的律法，而且要秉公行义。这就是我们今天所要讲的。我们称为亚伯拉罕是我们的信心之父，我们都是亚伯拉罕属灵的儿女，所以我们也要向他学习，要学习是向我们的孩子，向我们的子孙，我们的孩子不但我们这一代，下一代都要把神的话传给我们的儿女，造福这个社会。那么家庭敬拜究竟应该怎么做呢？这就是我们所说的记载在《申命记》6章4到9节。《申命记》6章4到9节是这样说的：以色列啊，你要听，耶和华我们神是独一的，你要尽心、尽性、尽力爱耶和华你的神。
我今日所吩咐你的话，你都要记在心上，也要殷勤教训你的儿女。无论你坐在家里，行在路上，躺下起来，都要谈论，也要记在手上为记号，戴在额上为经文，又要写在你房屋的门框上，并你的城门上。这一句话呢，李靖已经讲得比较清楚。这一段话对以色列是非常重要的。以色列人每天3次，他们要背诵，这是称为Shema Israel Adonai Eloheinu Adonai Echad， 他们每天都要背诵3次。这中间不仅仅讲到你怎么样学习神的话语，而且第一你要非常确信的相信我们的神是独一的。我们不能在世上拜这个假神，没有除他之外，别无没有其他没有神，是只有他是我们的神。它里边用 Adonai 跟 Eloheinu， 但是最后说是 Echad 是 only one， 所以这个经文非常重要，希望大家能够把它都记下来。这一段经文呢，实际上给我们家庭敬拜，它已经奠定了一个轮廓。这个轮廓呢，就是说是第一个就是地点在什么地方呢？这上面讲的很明确，就无论你坐在家里或者行在路上，所以这个讲呢，就是说是你无论在什么时候，你都要做，你要把上帝的话语向你的孩子讲述。另外呢，在何时呢？这里边有一个非常有意思的词叫殷勤教训。殷勤教训呢，在希伯来文就一个词，就一个词。它这个意思呢，有教训的意思。另外，它在别的地方，它讲的是金属之间进行金属跟金属用金属的工具要磨这个你这个金属这个器皿的一个，你不但要磨，就是说这就是说你要教训呢，就不是说你随便把神的话讲一下就完了，你要用神的话要磨练你的儿女。而且他要另外他讲到就说是无论你躺下你起来，这一句话呢，以色列人呢，他们一般的他们认为，还有改革宗他们都普遍认为呢，就是你的家庭敬拜要2次，早上1次，晚上1次。但是我们后面会讲到，可能对我们呢，可能不是太现实，但是最好你在晚上进行。另外呢，他还有讲到要把神的话要记在手上为记号，戴在额上为经文。实际上以色列人呢，就是他们表面理解，他们真是弄一个小盒子放在手上，也戴在额上。但是我们应该怎么理解呢？我们就说是，我们可以理解这个呢，就是记在手上呢，就讲你要行事为人的时候，处理一件事情的时候，你要有神的话作为准则。然后戴在额上，实际上他说你在2眼之间，就是说你的表情上，你要显出你的爱心。另外，他有这个在门框上，这是为了纪念当时这个逾越节这个节日，当时是为了纪念这个上帝让他们涂上这个在门框上涂上血呢，就是为了让这个命令天使叫越过这以色列人。所以我们从这一段圣经里，我们看到呢，基本上我们家庭敬拜有这样一个轮廓。大概呢，历史上呢，Westminster 家庭敬拜指南，如果我们下边会讲到，就是如果你有时间，你可以 Westminster 这个家庭敬拜重要的一个什么程度哈？它专门除了小教理、大教理问答，还有一个家庭敬拜指南。而且在当时从历史上，我最近花了一些时间在听了一些讲道，看了一些文章，就是家庭敬拜在改革中，在教会历史上重要到一个什么一个程度啊？就是如果
就是这尤其在荷兰改革中，你要是没有在家里没有实行这个家庭敬拜的时候，他不让你领圣餐，作为教会惩戒的一个责任。就是另外我们这一般要讲，这个基督徒，你灵命成长有3大敬拜吧，我们就是要讲我们的公众敬拜，就像这样的一个敬拜。另外一个就个人的灵修，我们也讲过个人的灵修，然后呢还有家庭敬拜，这是整个一个人灵命成长的3大支柱。但是呢，我们现在好多基督徒，第一呢，我们没有好多人都没有自己的灵修，公众敬拜呢也是能来就来，更不说家庭敬拜。所以我们现在正是要进行，让用神的话来勉励我们。我们这是要为了我们的孩子，为了我们的家庭，为了我们自己整个的信仰，这个我们应该真是好好思想一下家庭敬拜。我现在要问一下，就是有多少人听到过家庭敬拜？我们可以举下手，我们听到过家庭，听到，看来还是听到，好多人听到啊，起码有1/3或者1/2。多少人在家里已经进行家庭敬拜？能不能举下手？这差不多1/8或者1/6啊。这个按照威斯敏斯特家庭敬拜指南，或者是美国长老会后边有一个敬拜指南的话，它一般讲这个20分到30分钟的这个家庭敬拜呢，一般包括这些下边这几个部分。第一是祷告，开始的时候要祷告，祷告呢就是由家长带领，然后为整个家庭祷告，为我们的教会祷告，为社会祷告。再下面来就是读经跟教理问答。实际上当时呢，就是这个海德堡教理问答是为儿童写，所以这个海德堡教理问答特别适合于家庭敬拜用，而且呢，它文字呢充满了安慰，不像其他的药理问答呢，有神学的东西，而且呢，它着重这个实际应用，特别是适合于家庭学习跟讨论。所以，如果我们已经实行的话，没有做呢，我们大家可以参考。另外有一首赞美诗歌，然后呢，接下来是大家全部所有的人都要祷告。这时候要鼓励你的人，不管他多小，都要让他祷告。我们家庭敬拜的动机呢，我们前面已经讲到，我们为什么要做家庭敬拜呢？就是我们现在所处的这个环境，特别的恶劣。如果我们不做的话，我们的小孩真是就被魔鬼统治了。我们真是，到时候我们真非常痛心。现在，你可以想象，我们这个孩子在学校的那段时间，还有回家的那段时间，我们真正正面的教育对他有多少？在这里，另外我还要就是跟大家就是纠正一个观点，我们以为呢，就是教养小孩传福音呢是教会主日学的责任。说我们反正就是为他找一个非常好的这个儿童主日学的教会，像 URC 啊什么的，因为这孩子就实际上这个是不对的。这个据研究呢，我也翻了一下这些资料。儿童主日学呢，最早它设计的目的是呢，是为这个一些没有父母的孩子，孤儿，另外就是没有文化的一些家庭设置。其他有家庭的、有文化的，所有的孩子的就是学习神的话语，这些他的灵命呢，都是家长做的，在历史上一直是这么做的。
所以我们希望呢，大家你可以想一想，儿童主日学你1周7天，来了以后就1个多小时、2个小时，然后其他的时间他们在做什么？我们大家想想，这个非常不成比例哈。我上面已经讲到，我们现在小孩的处境就像当年摩西，父母把他放在这个篮子里水，大浪什么都可以来，魔鬼也可以。我们刚才也看到那个魔鬼的那个像是吼叫的狮子在东伏，在寻找。我们本来呢，就是应该按照以弗所书6章10到18节给我们的小孩传上整个救恩的这些全副武装。我们就往下走一个哈，这是我们应该做的，这是我们应该给他全副武装，这样才能抵挡这些魔鬼的攻击。但是我们现在呢，我们都没有做。另外呢，我们为什么要实行家庭敬拜呢？就是为了我们所爱的人的永恒的利益，而且呢，这是神所喜悦的。对于一个孩子来说，教会他去教会那个仅有的2个小时，甚至学校呢，很小的孩子去教会学校都这个环境呢都不是特别真实，他最真实的是在家里，他看到你父母怎么行事为人，这个影响非常之大，而且大到一个程度呢，你自己都无法想象，而且这个非常真实的情况下，他看到你是不是在家里，你是坐下起来你都谈论神的话，神究竟在你们家里占多大的这个比例？我们真是要好好思想，我们要思想我们的救恩。我们要，如果你是真正的让这个主在我们家里要掌权做王的话，我们真是要好好的让他们教导，看到我们这是在家里，我们的信仰是真实的。我们家庭敬拜，我们要做家庭拜，也是很认真的。我们要让他从小就养成这个习惯。我跟丽华分享过，就是我们在我们家里，很感恩我们有家庭敬拜。我们在07年信主，08年一个偶尔的机会听到说有家庭敬拜。虽然我们家庭敬拜做得不好，我们就光读一片圣经。我们也没有唱诗，也没有教理文单，但是在 George 很小的时候，13岁左右的时候，我们就一直坚持下去。我们其他我们都没有做，但是我们就是坚持每天，我们大概只有10多分钟，我们每天读一章圣经，不管多长，短的呢我们就早结束，长的我们就一直坚持读。我们读完了好多书。虽然呢，现在 George 他也说他不信，但是呢，他在他的潜意识里，他深深的知道我们的信仰是很真实的。由于这个家庭敬拜呢，当George 反叛的时候，我们度过了一个非常难熬的，差不多2-3年的时间，可能还长。我们白天基本跟他没有一点交通，我们就在吵架。但是很奇妙，因为我们以前养成这个习惯，到晚上家庭敬拜的时候他就来。所以神，我们当时也是
做的时候，好多情况下就不知道这家庭敬拜究竟会有什么结果。但是呢，我们就坚持，我们就凭着我们的信心，我们就坚持。所以这个家庭敬拜，当我们最困难的那段时间，我们当时也是祷告也听不到神的声音，读经也读不出来，但是我们就坚持。我们的灵修，每天早上灵修，晚上就读经，我们就一直就这么坚持下来。中间呢，教士出去一段，我们就错过了。这次回来，他要回来，很感恩呐。他已经21岁了，他愿意回来。回来了以后呢，我们给他条件，他要买一个狗，说可以了。但是我们给他条件，你必须要做家庭敬拜。也费了很多的周折，21岁以后就非常难了。但是呢，很感恩，我们现在他同意我们现在已经开始了我们家庭敬拜。我们还是读一段圣经，我们祷告。我们最早的时候，我们也开始有一个祷告，我用英文祷告，然后后边丽华我用中文祷告。所以呢，我希望我今天这个讲到的不是说我要用多少这个委婉的话语或者什么漂亮的言辞来感动你，让你去做家庭敬拜。我是从一个做父亲的，而且一个不成功的一个父亲，我从心灵的呼唤。我们要把神的话教导给我们的孩子，我们要讲神的故事。我们的下面讲到诗篇78篇，你要读诗篇，我们只读到1到7节，你可以给小孩读那诗篇，要讲述当年神怎么带领以色列人出这个埃及，怎么带领以色列人进迦南，而且他们都不顺服，所以你要向这孩子讲。另外呢，你要讲罪，你要看到你在你的孩子面前为你的罪痛悔流泪，你也为他们的罪痛悔流泪，就像约伯为他的儿献祭一样。这样呢，将来有一天你去见神的时候，你可以像约书亚一样说：“至于我和我家屋，必定侍奉耶和华。”另外呢，我们这样做也是为了我们自己良心的平安。清教徒罗伯安波尔顿，在他健康完好的时候，他一天呢，实际上他快要戒毒了。他当时有这么一段话，愿意跟大家分享一下。他说：“亲爱的孩子们，我现在和你们共进早餐，但今晚我就要和主耶稣一起用晚餐。我今天要和你们道别，我没有做到一个完美的父亲，我有我的过错和软弱，为此我恳求你们赦免。但有一件事你们要知道，我教导过你们，和你们一起祷告过，我也为你们流过泪。我每天在这个家里向你们供应了耶稣基督，这是你们可以亲自做见证的。你们是知道福音的。现在孩子们，你们中间哪一个也别敢在耶稣基督审判的那一天站在那边见我的面。”弟兄姐妹们，我们看到这样的父亲，他凭着多么大的这个平安的这个良心，他说出这一句话。如果我们每个人都可以说出这样一段话的话，我们就可以想象到，这是我们为了我们的孩子付出了不应该付出的。据说呢，人类最多的眼泪呢是洒在不像样的子女身上，就是当我们在殷勤向别人传福音的时候，当没有把我们的孩子带到神的面前，谁能承担这样的责任？假如耶稣基督再来的时候，他确实在责任内，我们有没有尽到我们的责任？
另外呢，小孩子另外家庭敬拜呢也是养育儿女的关键，它可以保护你的家庭免受各种灾难的袭击。如果我们用神的话语教导他，我们用箴言、圣经里的智慧教导他，在遇到困难的时候，他也同样像学会像你一样，没有指望的时候，他能跪下来祷告，他到圣经里面寻求人的智慧。这样，我相信我们在见上耶稣面的时候，我们可以心灵得到一些安慰。另外，我们为什么要做家庭敬拜呢？就是我们人生实在太短暂。你回想一下，弹指一挥间，时间就没了。我们的中文里有好多成语都形容是光阴似箭，日月如梭。圣经里说，诗篇90篇说，在你看来，1000年如已过的昨日，犹如夜间的一个。早晨发芽生长，晚上割下枯干。所以我们头脑中要有时间的紧迫感。孩子转眼之间18岁就过去了，我们确实要知道，这18年实际上是我们的儿女本来是耶和华的产业，这18年我们是让我们放在我们家里，是需要我们把它领到上帝的面前。另外呢，就是要提一下呢，就是这个家庭敬拜并不难，实际上呢，一天20分钟、30分钟，每个人都能抽出的时间，它是最难的呢，就是坚持下去。坚持下去，你怎么能坚持下去？遇到事情的时候，我们就找个借口就不做了。我们经常也在我们家里遇到这样的挑战，丽华的身体不是特别好，有时候她出去干活，或者是在家里干了一天活，到9点钟，我们一般都是晚上睡觉之前9点多钟。他实在是没有这个精力，但是他一直这么就坚持下去，确实不容易。但是呢，根据一个统计呢，任何一件事情，只要你坚持21天，要坚持21天，以后就会变成一个习惯。一旦变成一个习惯呢，它就成为你生命的一部分。下面我牧师在前几次讲到有一段很优美的话，他是这样说的哈：种一个思想，收一个行为；种一个行为，收一个习惯；种一个习惯，收一个人格；种一个人格，收一个未来。我们希望我们大家今天就建立起来家庭敬拜，然后将来收一个丰满的未来。另外就是因为我们不用花很多的时间探讨这个神学的问题，因为已经打下了很好的基础，所以现在呢，我们也可以回答一下，就是家庭敬拜有几个疑问。有些人说呢，我们家庭呢太忙了，每个人都忙得不亦乐乎，我们家没有这个时间。实际上呢，这是一个生命重点的调整，就是 priority。我们每个人每天都在这件事情上增长。如果哪一个人说我这个问题解决了，那我得向你学习。我每天都在做，就是问题就是看这个问题能不能提升到你认为这个是很重要的。所以我希望呢，你能把这个问题看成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问题。Summer Davis 他以前他讲过这么一句话：我们难道没有时间投资在对于你生命、你的家庭最重要的事情上吗？我们能不能？另外还有人说呢，我们家我们是大家，我们可以聚在一起的时间确实没有。那这说明呢，你可能要带2次家庭敬拜或者3次家庭敬拜，不是你不敬拜的这个理由。另外呢，
说我们家庭太小了，我们就2个或者3个人，实际上这也不是你不做家庭敬拜的一个理由。Bicky 给我举个一个例子 ，Bicky 呢有一年去新加坡讲道，然后讲完了以后，有个弟兄请说你到我们家来参加我们的家庭敬拜。他们夫妻呢没有儿女，但是他们家庭有个家庭敬拜的敬拜室，然后他们就把他领到那个敬拜室，我去一看呢，他这个上面放了一个讲台，另外还放了2排凳子。然后呢，他太太就坐在那儿，而且居然很夸张，他太太戴了一顶帽子。当然，我们不一定这么夸张了哈，但是我们一定要严肃，家庭敬拜是非常严肃的事情，你一定要固定时间、固定的这个地点。另外呢，有些人说我这个人呢又没学过神学，圣经也不好。我不能带家庭敬拜，实际上这也不能成为你不带家庭敬拜的理由。你如果讲不了，那你就读，你可以读，你就一篇一篇读。这里边就是有一个信心的问题，你认为神的话是2刃的剑，它也可以打开你孩子的心。这救恩本是神的大能，要救一切相信的人，包括你的孩子在内。另外就是有些人说没有材料啊，对，这以后我们可以陆续可以在我们的网上，或者你下去找我，可以给你一些材料。但这里边还有一个问题，就是说我们还有有些朋友说那我怎么代拜？我还没信主呢。如果你还真没信的话，上次已经弟兄也讲了，那你就非常要认真的思考一下你的信仰。如果你这个信仰，你自己的孩子将来到哪去？那你自己首先你自己要归正，你自己要悔改，要认罪。你说这圣经我现在我这个人呢就是是非常很实际的人，我这个创造呢这些对我来太难我不能想象这个创造是什么样怎么样来的。那你就可以把这一章跳过去，你可以看下面。神说不定在其他的章节就让你知道他的能力，他要让你来悔改，来追随他。所以为了你孩子，你要认真的考虑。如果你还没有信主的话，因为我上面讲到时间不等人，一晃10多年就过去了。另外，我们对于这个家庭敬拜呢，我们家庭敬拜主要是指有信主的家长，主要是丈夫跟父亲。但是呢，如果这个家呢只母亲信主了，我们觉得也可以，母亲也可以带。这个圣经根据呢是提摩太后书1章5节，想到你心里无伪之心，这信是先在你外祖母罗以和你母亲有尼基心里。我们猜测呢，当时因为提摩太的父亲好像是希腊人，但是他的祖母跟他的母亲是很虔诚的犹太人，所以我认为母亲是可以带领的。但是我们还要强调一点，这是上帝对丈夫跟父亲的责任。我们一般说是上帝给我们的这个父亲是有3大责任，在家里有3大责任。第一个是君王，第二呢祭司，第3呢是先知。我们的家长一般呢喜欢做君王，发号施令，你做这个，你做那个，一般喜欢这样，就忘记了作为先知你要传讲神的话语，你要把神的道理给他们讲清楚。作为祭司呢，你要替他们祈求，你是神和人之间的中保。另外呢，就是说家庭敬拜，我们如果你在家庭敬拜，你如果要能用中文的话，我恭喜你中文教的不错。但是随着年龄增长，你一定要清楚的知道中文可能不行了，所以你要考虑到要读英文。如果家长英语不好的话，这也不是你的借口，而且是让你要好好学习英文，
是机会，借着这个机会，好好去把英文也学好。如果要是还是不行的话，你就有好多朗读圣经，就是 ESV、NIV 都有，你可以那个去先听了，然后你照着念，这你灵修的时候你可以准备，或者你在家庭敬拜之前，你先花上半个小时要把它读通顺了，然后再给大家讲，再给你的孩子读。另外一定要讲罪，也讲罪的可怕，然后你要给他做出认罪悔改的榜样。我们都要，另外也要讲福音，讲恩典。你要把你神的故事、你的故事都要向他们讲。我们这个神当年怎么带领以色列人出埃及、进迦南，我们也要向我们的孩子讲。我们神怎么样带领像我这样的罪人，神在兰森花园教会带领我信主。我那天去的时候，我当时怀着一个沉重心情，在公司被老板训了一顿，然后最后教会弟兄姐妹邀请呢，当时本来不愿意去，最后呢还是去了。去了后，那个时刻就感动我，一直流泪，然后就接下来就擦进神的话，就感动我，就信主了。你要向你孩子讲神的故事，你的故事，你的故事是使徒行传继续。你要让孩子知道你的信仰是真实的，我们信主是真实的，耶稣基督是真实的，他可以救人。这样从小呢，你逐渐的在他幼小的心灵里把福音教会，让他们逐渐的在神的话语里成长。另外，敬拜的地点呢，最好是比较正式的场合，就是不要是晚饭桌子没收拾，上面一大堆盘子，最好是到另外一个房间。这也是我看了一些东西，他们上面都讲了。另外一个就是参加敬拜的时候没有手机，不能接手机，包括家长。天不会塌下来，这30分钟天不会塌下来，你绝对放心。而且现在你都有都可以记下来，有 voicemail， 绝对你也不会错过。是，你要看见这个东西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另外呢，家庭敬拜不能代替个人的灵修。我刚才讲到3大敬拜的基础：个人灵修、公众敬拜，还有家庭敬拜，这是你整个灵命成长的一个重要基石。三角形3个支点。另外，家长要出差怎么办？家长出差呢，我们现在可以用 Skype， 可以用 Google Hangout， 另外其他都可以做。我记得当时呢，我88年、89年的时候，我们公司当时非常忙，我们一周加班5天加班，我从晚上回不来。我们公司那个老板也挺，就是他挺会做生意的，给我们中饭、晚饭全供应。从早上8点多以后，一直干到晚上11点，甚至10点多、11点。所以，而且他给我们老说你们可以锻炼了，他给我买了个乒乓球台。所以呢，我当时差不多10个月之间，我每天当时没有 Skype， Skype 刚起来，88年，我就打电话回去，因为我们是cubicle，也不能大声，我就上电话跟教职，当时非常好，教职当时没有反叛，所以他们2个人轮流读，然后电话祷告。我们真的打了8个月时间打电话。另外呢，就是我们大家知道那个哥伦比亚号，就是2003年哥伦比亚号从那个航天中心发射出去以后呢，刚到空中呢，差不多50多秒还是1分钟之内，最后就燃烧化成灰烬。最后呢，上面就是大家都知道，这些人都最后成了这个国家的英雄。但是大家不知道的一件事情呢，是当时那个 commander 呢，他叫 Rick Douglas Husband， 他是一个非常虔诚的基督徒。他走的时候，他按照原定计划，他是18天的旅行。当时呢，
Internet 这什么都不太发达，但是呢，他用这个录像机录了18天的家庭敬拜的整个这个流程，他留给了他的儿子和女儿。好，弟兄姐妹，想想看，这是对他们这个家这是多么珍贵的一个遗产。好，我们下面再看一下这个诗篇78篇，78篇从3节，是我们所听见、所知道，也是我们的祖宗告诉我们的。我们不将这些事向他们的子孙隐瞒，要将耶和华的美德和他的能力以他奇妙的作为诉说给后代听，因为他在雅各中立法度，在以色列中设立法，是要丰富我们的祖宗要传给子孙的，是将要生的，听见了没？还在肚子里边的晨曦，是吧？将要生的后代可以晓得，你们要起来告诉他们的子孙，而且不但是下一代，还有下一代。这是第7节是讲，好叫他们仰望神，不忘记神的作为，唯要守他的命令。这第7节呢，讲到整个家庭敬拜的目的呢，第一点呢，它都记载在这个第7节，是我们跟孩子，我们一家呢有盼望。家庭敬拜是我们有盼望，为什么呢？有福音。神已经耶稣基督在十字架上已经成就了救赎的大功，一切都他说成了。神的恩典在那里，我们的孩子有盼望，因为有神的恩典。所以我们要做的就是把这个福音的恩典传给他们。我们会跌倒，但是有神的恩典，我们可以爬起来，靠着他的恩典在世上度我们的日子。我们靠着神的恩典，可以把我们的孩子领到神的面前。靠着神的恩典，我们可以在教会侍奉。靠着恩典，我们在这个歪曲悖谬的时代里边养育我们的孩子，坚定相信，只有我和我家，我们必定侍奉耶和华。另外第2点呢，就是要保守我们跟我们的孩子，叫他不要忘记神的作为，不要忘记神的作为，就是包括我们也讲述你要接着看诗篇78篇后边就是要讲述神在以色列所成就的整个神的故事，还有你的故事，神的恩典，神在你们家里作为，叫他们不要忘记。所以你的孩子呢，不要光讲这个粮票的故事。我不知道大家知道粮票的故事，这以前那个就是春节联欢晚会，爷爷总在讲粮票的故事，我们不要讲粮票的故事，要讲你救恩的故事。诗篇呢77篇11节到12节说，我要提说耶和华所行的，我要纪念你古时的启示，我也要思想你的经营，默念你的行为。OK， 老师提醒我了。第3点呢，是我们的孩子和我们的家可以遵守神的命令，这都记载在这个78篇第7节。约翰福音21章1到24节说，有了我的命令又遵守的，这人就是爱我。爱我的人必蒙我父爱他，我也要爱他，并且要向他显现。犹大不是加略人，犹大问耶稣说，主啊，为什么要向我？回答说，人若爱我，就必遵守我的道，我父也必爱他，并且我们要到他那里去与他同住。不爱我的人就不遵守我的道。你们所听见的道不是我的，乃是差我来之父的道。我们这样教育的目的呢，就是让我们的孩子不从恶人的径，不站罪人的道路，不做亵慢人的作为，唯喜爱耶和华的律法，昼夜思想。我们的孩子变为有福。
他们就像一棵树栽在溪水旁，按时候结果子，叶子也不干。凡他所做的，尽都是我。我们知道，就是圣经上有10诫里边有一诫是说要孝敬父母，使你得福，在世长寿。我们说这是第一条带应许的诫命。实际上，圣经上还有一条，记载在《申命记》第6章1到2节，他是这么说的：这是耶和华你们的神所吩咐教训你们的诫命、律例、典章，使你们在所要过去得为业的地上遵行，好叫你们的子子孙孙一生敬畏耶和华你的神，遵守他的一切律例诫命。这是我吩咐你的，使你的日子得以长久。这也有带应许，也想日子长久，教育你的孩子。最后呢，我以这个王志勇牧师他在他的网站上，我讲到我们的盼望就在于福音，耶稣基督救恩。在下面呢，我往下有一个家庭敬拜这些资料呢，王志勇牧师关于家庭敬拜，我希望大家能够去看一下，他在 ChinaReformation.com， 其中有好几段是讲家庭敬拜的。另外，中国基督教书刊叫 China Christian Books 也有一些关于家庭敬拜的。然后 Joe Beeke 有一本书呢，就是这一本书，如果大家要想看的话，我可以借给你们看。王志勇牧师他在翻译这个叫凯瑞富科塔牧师的这个家庭敬拜的中文序里边，他这么说的：没有个人的敬虔，就没有家庭的敬虔；没有家庭的敬虔，就没有教会的敬虔；没有教会的敬虔，就没有社会的敬虔。个人的敬虔是敬虔的根本，其中基督徒的家庭是操练敬虔的地方。没有家庭的重建，我们在教会中就没有力量；没有坚强的家庭做后盾，我们在世界上征战中就无处栖身。没有敬虔的家庭，基督教的信仰就无法代代相传，因为好多人不是第一代的基督徒。没有敬虔的家庭，基督徒蒙爱上帝的恩典，得了新生命，就当行事为人，所蒙召的恩相称，靠着圣灵所赐给的大能大力，以上帝所启示的律法为敬虔生活的标准，全方位的重新建立自己生活。在这个全面重建的过程中，家庭重建是最为重要的。所以讲了这么多，最终的目的就是说，家庭敬拜不难，最重要的是坚持下去，坚持21天，靠着神的恩典，我就有可能把我们的孩子带到上帝的面前。而且12岁之前非常重要，你不要以为你孩子才1岁2岁，12岁以后，尤其进入 teenager， 他们就变成 individual， 他们有自己的 agenda， 你的 agenda， 这时候即使你想做君王，有时候不好使。所以我们靠着上帝的恩典，靠着神的话语教养我们的孩子。无论现在神给我们多少时间，神给我们是1年的时间，或者2年的时间，教育神教这2-3年的时间，我们凭着我们的信心，凭着神对我们的应许，我们就兢兢业业地做。神要看的是我们这个心。福音本是神的大能，要救一切相信的。好，我们低头祷告。好，我们的天父，我们感谢赞美你，主，我们感谢你用你的话语来教导我们。主，你帮助我们，主，你看顾我们在座的每一个人，看顾我们的孩子们。主，我们把我们的孩子们仰望交托在主的手中，求主怜悯，求主用你的话来教导他们。主，你用你的话来开启他们的心眼，让他们能够从小就能够认识你，能够见到你，让他们能够从小就能够认识你，让他们到老的时候也不偏离。主，你怜悯我们的家庭，怜悯我们的教会，怜悯我们的孩子。我们这样的祈求祷告，奉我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